开始大家以为他在那里面游泳，后面就有一个大爷就发现了，然后没有人敢下去，然后我一看那个人基本上在水里，我感觉都快小1分钟了，再这样下去肯定有危险。然后我就从这边很多人就骑着一个摩托车就过去了，中间还有那个捞鱼的，后面又抓那个鱼竿转到水里把它扯上来了。那个人已经沉在那个河底了，然后在岸边基本上都看不到。我拖上来之后就是把他身子就头朝下，然后给他控水，但是一直也没控出水来。然后后面就是围观里面有一个女生就给他做心肺复苏，然后当时那个人上来之后鼻子呀、手、耳朵呢基本上都青了，然后基本上是一个没有意识的状态。等他缓了有20来分钟吧，然后就能睁眼睛了。救护车也来了，然后就把他送到医院去了。其实不是很害怕，没想过那么多。但是我平时也会游泳嘛，然后对自己游泳这个还挺自信的，就是因为那边已经有30个人了，然后也有一个大的那个渔网，我就可以抓那个杆子下水，就这样的话就相当于有了一个保障，在自己力所能及的范围内，我觉得肯定会这么干的。